这确定是黄金翁仔，也是读做黄金翁仔。这字黄金这是文读音，黄色的黄文读是黄，所以咱若是五变七，就会读做黄金翁仔。若是五变三，伊的读音就会成做黄金翁仔。所以黄金翁仔这个音是安尼来的会用这个黄金黄金来讲骨头，一来是因为较水色的骨头是赤黄色的，所摆就用黄金来美称祖公仔的骨骸。二来扣骨入金斗翁仔，咱讲是进金，取黄金入斗的好头彩嘛这个讲做黄金翁仔，嘛会当讲是金斗翁仔，也是黄金斗翁。以上互大家做参考。